新型冠状病毒，澳洲最新动态更新，全澳累计确诊6967例，较昨日增加21例。其中，新州3053例，维州1509例，昆州1051例，南澳439例，西澳553例，首领地107例，北领地30例，塔州225例。目前，全澳的活跃病例为660例，644例为轻中度病例，16例为重度病例。澳洲疫情动态。如果没有疫情，今天本来是澳大利亚国库部长乔什·弗莱登伯格宣布10余年来首次实现预算盈余的一天。但是由于疫情影响，政府实施了大规模纾困计划，澳大利亚正面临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赤字。弗莱登伯格表示，3月底的潜在现金赤字为224亿澳元，比政府在12月年中预算从平中的预测高出近100亿澳元。他表示，税收收入比去年12月的预期减少113亿澳元。国库部估计，随着3步走解封计划的实施，85万人将重返工作岗位。2020至2021财年预算已经被推迟至今年10月宣布。弗莱登伯格表示，澳大利亚是经合组织中新冠死亡率最低的国家之一。澳大利亚避免了许多其他国家的命运。目前，在全球范围内，超过400万人感染了新冠病毒，超过28万人死亡，世界大部分地区都仍然在实行封锁。在弗莱登伯格发表讲话，阐述新冠疫情对澳大利亚经济的影响，讲到一半的时候即咳嗽不止，喝了很多次水才稍微缓过来。目前他已经接受新冠病毒检测。弗莱登伯格说，他认为这只是干咳，但出于谨慎，现在正在接受检测。他已经离开了国会大厦，在结果出来之前将进行自我隔离。维州今日再次新增17例确诊病例，其中8例与墨尔本肉食加工厂有关，这意味着与该工厂有关的确诊病例已升至85例。另外，位于墨尔本北部 Fawner 的麦当劳再次新增1例确诊病例，与该餐厅有关的病例升至3例，92名员工已进行新冠测试，目前该麦当劳餐厅已关闭进行清洁。还有3例新增确诊病例为社区传播病例，剩余的病例感染源仍然在调查之中。维州教育部长和州长宣布，5月26日，维州学前班、1年级、2年级和 VCE 毕业班的学生将恢复面对面授课，其余的学生将于6月9日返校。在此之前，那些不能在家中学习的必要产业职工的孩子仍然可以和以往一样到校上课。与此同时，随着新州政府逐步解除新冠防疫限制措施，昨天超过1/3的新州学生返回课堂。与上周五相比，出勤率增加了20%，但教育部表示，仍有60%以上的学生仍在家学习。许多学校已优先安排12年级毕业班的学生返校，以便帮助他们备考 HSC 的学习重回正轨。自澳洲新冠疫情大流行以来，新州今日首次没有新增确诊病例。新州州长贝雷吉克利安表示，这是该州抗疫新冠病毒的一个重要里程碑，但他敦促人们不要沾沾自喜。新南威尔士州将在本周五放宽对社会隔离的限制，这意味着咖啡馆和餐厅最多可容纳10人用餐，室外健身房、游泳池和游乐场将重新开放。昆州今日的确诊总数增加了6例，但并不是新增病例，而是在其他州接受测试和诊断的昆州居民，并且这6人都已康复。该州的活跃病例仍为18例，总确诊数升至1051例。北领地首席部长表示，北领地是澳洲最安全的地区，我们会按照自己的规则来解除限制措施。北领地在本月初已开始进行第1阶段的解禁，开放了公园、游乐场和游泳池，允许户外婚礼和葬礼，允许检查和拍卖房屋，并允许进行高尔夫等户外非接触式运动。该地区第2阶段的禁令将在5月15日开始，以下是第2阶段允许的活动列表，但必须在2个小时内完成。在购物中心美食广场吃饭，去餐馆、咖啡馆、酒吧、RSL 俱乐部不含游戏室，体育俱乐部和团体的培训活动，室内市场，去美容院做非面部护理，例如按摩、皮肤和修指甲，参加提供瑜伽、普拉提、尊巴舞、芭蕾或舞蹈课的工作室，室内运动，例如去健身房，去公共图书馆、玩具图书馆或室内游乐场，参加宗教礼拜场所。
前往美术馆、博物馆、公共纪念馆、公共历史遗址、动物园或野生动植物设施。西澳今日新增一例确诊病例，新病例来自一名47岁男子，他曾在泛太平洋酒店工作。该酒店是该州用于隔离国外入境旅行者的8家酒店之一。西澳州长麦高文表示，今天的确诊病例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重要的提醒，提醒人们新冠病毒是极具传染性的，你永远不会知道有人会在哪里得病，特别在我们已经很多天无新增病例的情况下。这种情况的出现，提醒了我们，疫情还未结束，我们还没有走出困境，